托梦第19章尾声。我没有再向齐浩洋提及赫曼曾对我说过的另一件事，我实在是不想他又钻牛角尖。我很赞同刘主任当时说的话，有时候人就是这样，当在一个领域待得越久，就越是依赖自我的经验和直觉，视野也会随之越来越窄。确实，这种造诣很高的人很容易就能捕捉到别人看不到的细节，但是他也很难接受视野以外的事物。很少有人善于不断地调整视野，或许我们看一只蚜虫需要凑得很近，但看一只非洲象就最好退得远一些。赫曼一直认为这个病毒具有极高的智慧，它可以当作两个物种之间的精神载体，将某一个个体身上的感受或者意识复制到另一个个体上，甚至还会有一定的选择性，就好像是在故意传达某些信息，让人在潜意识或者在睡梦中突然出现某种冲动，或是某个素不相识的面孔。这就是当时赫曼对古树托梦的猜想。我想了想，还是不对他提这件事为好。关于那颗珠子到底是玉石还是什么材料，目前还不得而知。不过这段时间我为此也找过杨警官，他的看法比较严谨，但最后还是在我的坚持要求下提出了他的一些观点和猜测。首先，电磁辐射也好，电离辐射也罢，也就是相对更高频率的辐射，例如 X 射线和伽马射线，平时生活中并不罕见，且都有一定的安全值。虽然后者一般更具威力，但也要考虑到其剂量和时间。例如偶尔去做短时间的 CT 扫描，以成年人来说是相对安全的。而电磁辐射频率虽不及后者，但若长时间累计并超过一定的量后，对身体的影响反而是巨大的。至于其来历，他只是笑着说他实在是想不到，或许是来自我们尚且未知的科技。这是我印象中第一次见到他如此真挚的笑容，我也笑了，向他点头表示理解他的意思。至于齐浩洋，他休息了1周左右就回医院工作了。他平时很忙，彼此也不是经常见面，只是偶尔电话信息聊聊天而已。直到后来我才知道齐浩洋的一些想法，以及他去拜访赫曼的用意。不过这就是另外一个故事了。